米公司最受欢迎的棒球游戏系列实况野球即将要推出最新作品咯。不过呢，我觉得很可惜的是陈伟英他已经转到美国大联盟去，所以不会出现在游戏里面。不过呢，没有关系，还是有众多好手可以使用的，所以让我们一起来轰个全垒打吧。讲到日本最老牌的棒球游戏，大家一定都会想到 Konami 公司的实况野球系列咯。这款作品从第一代作品推出至今也有超过了16个年头，每年推出一款实况野球游戏也成为日本游戏界的惯例。今年最新作品实况野球2012也预计夏天会推出 PS3 PSP PlayStation Vita 版本，而游戏延续前几代作品的 Q 版二头身传统，同样获得日本棒球机构的认证，使用官方职业棒球官方记录，从本季更改球团名称的横滨 Dana 万星的选手为开端，使用实际职业棒球选手来展开热血的比赛。也欢迎喜欢棒球游戏的玩家呼朋引伴一起来实况野球2012打个满贯全垒打吧。